大家好，这里是甜甜美食厨房。铁锅是我们平时厨房必须的锅具之一，铁锅也称大勺。铁锅经常日常烹饪，常年累月积累之后呢，铁锅上就会积累出厚厚的一层油垢。这些油垢一般都是非常的黏，不管您用什么办法都很难的去除。而这些油垢，不管您是用洗涤剂，还是用什么其他的办法，都很难去除铁锅上的这层油垢，看起来呢非常的脏，非常的油腻，甚至觉得用这口锅做出来的饭菜都不好吃，不健康。今天就为您分享去除铁锅深层油垢的好办法，保证让您家铁锅和新买的一样。我家的炉子上的烟筒坏了，今天新买了一根，安上一根，把炉子升起来。把炉子里面多添一些煤，把炉子升得旺一些。现在已经是11月的中旬了，我家呢才开始升炉子，不知道大家您那边开始了吗？先把铁锅上面的这根木把手去掉，因为一会儿火烧铁锅会把它烧坏，所以家里铁锅如果有木把手的话，就先把它摘掉。现在我们就可以把铁锅直接放在炉子上去火烧了。在火烧铁锅的时候不怕火大，这样能更好的去除铁锅上面的深层油垢和黑垢。家里呢如果没有这种炉火，我们可以利用家里的煤气灶烧铁锅。铁锅上油垢和黑垢又多又厚，在烧的同时呢会冒出青烟。在烧之前，我们需要把家里的抽油烟机开启。我们在烧铁锅的时候，需要把铁锅里面烧到微微发白，锅里起不了火为止。像这样把铁锅上有油垢的地方全部都烧一遍。10分钟后，铁锅烧好了，而且铁锅上的油垢和黑垢都烧得几乎一碰就掉了。下面我们用清水把铁锅降温。水倒掉后呢，铁锅已经明显的比没有清理前干净了很多。现在我们准备一个钢丝球，把铁锅里外都刷一遍，清理一下。这时候用钢丝球刷铁锅的时候非常的轻松，铁锅上面的油垢、黑垢一刷就掉，而且呢不费力。大家和我一起来见证一下，这时候的铁锅是不是很干净？铁锅上多年的老油垢去除的很干净，不管是铁锅里面还是铁锅的外面，都很轻松的去除了。现在把铁锅里面加一些食用碱和适量的洗涤剂，再把铁锅里面外面刷一遍。在刷锅的同时，您会发现锅是不是很脏？铁锅刷完后，用清水把铁锅清洗干净。
这时候大家一起来看一下，满满油垢、黑垢的铁锅，现在是不是很新？铁锅上的油垢、黑垢，不管是多年难以去除的油垢，还是十几年的老油垢，这样处理后，油垢轻松的去除了，而且铁锅崭新，和新买的铁锅几乎一样，而且非常的省钱。现在我们还差最后一步，就是把铁锅上的木把手安装上去。铁锅经过火烧，轻松的去除铁锅上多年累积深层的油垢、黑垢。经过这么一处理，铁锅和新买的一样，在使铁锅前需要重新的开锅哦。由于时间的问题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我的视频给您带来那么一点点帮助的话，就给我点一个赞，谢谢大家，我们明天再见。